不能再接你们的订单了。什么意思啊？1个月前来过电话，都说好了呀都。您请坐，请坐。啊，实不相瞒，昨天大商公司的人来过了。当初你们只是口头协议嘛，人家是带着定金过来的，直接就下了个大订单，也是这种关键部件。这个订单数额还很大，把我们流水线3个月的产量全占了。他疯了，他要这么多东西干什么呀？厂长，这样吧，您给个准话，就是不是确定不能帮我们生产了？实在是抱歉，我真是爱莫能助啊。咱们都是生意人，我面对这么大一个订单，我不可能不接呀。生意人不能光考虑钱，也得良心嘛。不好意思，是我们的疏忽，我们没有下定，也没有一直跟您保持联系。我看这样吧，我把我的一些资源啊也提供给你们，看看对你们能不能有用。这是国外一些大厂的电话，你们跟他们联系联系，谈谈进口，尽可能把价格压低一些。如果谈不下来，我再通过我的关系帮你们谈。不过这个价格恐怕要超出你们的预算了。行，谢谢。如果我们需要的话，我们一定会联系啊。好，那就这样，我一定帮忙。好，谢谢。啊，你说袁卫东下这么大的订单，这么多货，他卖给谁去？哎，你在想什么呢？你不能说话呀。季晨，我明白了。袁卫东下这个大单子，目的不是为了要产品，而是为了至少在1个季度之内，我们的产品出不来。如果我们从国外进口零部件的话，肯定成本会很高，这样就失去了与他竞争的优势。问题是，他这么干，自己的代价也不会小啊。他的损失要比你想象的小，因为他根本就不会兑现这个单子，他交违约金的成本远远要低于兑现的成本。这小子，这招也太损了。不行，我还得跟厂长好好谈谈去。不管用，人家不会相信你的。他这是在发狠呢。他发狠不要紧了，咱们跟代理商可交代不过去啊，这不等于违约吗？那就是信誉危机呀。他敢出招，我就敢接招。看来你也想发狠了，跟他这种人不狠站不住脚的。你有什么好主意吗？有。我的想法就是，我们的智能安防系统最主要的部分是系统程序，属于软件部分，也是我们的技术核心。相对而言，硬件改装容易得多。季晨，你的意思是想说，既然大厂子不给咱们生产，咱们就去委托那些小厂子，然后按照这个产品的样子去模仿，那咱们的产品质量肯定会下来的。我是想说，我们去收购大商订购的产品，然后把它拆了，留下我们需要的核心部分，这样比去外国进口成本要低。另外，我们库存的第1代产品不要卖了，跟大商产品一块送到加工厂加工改造，我们第2代产品照样上市。虽然成本比以前高，但是我们原来的定价不变。听上去好像是一个没有办法的办法，但是，大商没有丝毫的损失，而且我们还在买他的产品，那不等于帮他们吗？别着急，一步一步来。我买他的东西，用处不光是这个。好，你不说我也明白了，以狠对狠，酣畅淋漓，好主意。老板，你这些全都是大商公司的货吗？不错，大商的产品你信得过的。我给你开个价。别开玩笑了，这都快赶上进价了。我们卖大商的产品都是签过不降价协议的。我知道。那你也不问我要多少货呀？您要多少？这么跟你说吧，你货架上有的，包括你仓库里的，我们全要。
袁总，哎，白宇，来，你看看，这是销售部刚送过来的报表。你看这货现在卖得多好啊！要照这么下去啊，跟国际大厂那边订单啊，完全用不着违约那招。咱们的货那儿供不应求。想要马儿跑，就要马吃草。有了这么丰厚的待遇，就是一个动力。为了得到更好的待遇，他们会更加努力的。哦，对，袁总，我们是不是应该把尾款打给厂家，确定这个事情，减少违约的几率？毕竟咱们公司科技团队还没有研发出第2代的产品系统，所以要堵住剩有的入口。别着急，咱们先不能松这口啊！我在等市场部的调查报告。如果真的反响这么好，到时候再把尾款打给他们吧。你是怕？做买卖，防人之心不可无。对，是我太心急了。我们应该先赚回来再出手。我是又怕捅娄子，又怕工厂改变心意。没关系，你心急也好，顾虑多也罢，你都是为了大商，我会记得的。真的，白宇，你是一个好战士，同时我也希望你以后是一个好将军、好元帅。年底的时候，我会考虑奖励分配你一部分的公司股权。我刚进公司，资历还很浅，股权不是资深员工才有的福利吗？大商就是靠空手道起来的，到现在为止一共才10年，有什么资深，对不对？而且刚开始起来的时候啊，艰辛重重的。我不避讳你啊，其实有一些灰色的交易我也接触过，但是大商熬过来了，他没有倒下，反倒立起来了。哎呀，这么长时间，有很多人陪过我，有很多有能力的人离开我。白宇，我希望你是能一直陪我走下去的人。从员工角度来说，大商真的给了我很大的空间施展我的才能。我没有想过要离开。你讲的话真周全，从员工的角度，那从其他的角度呢？从其他角度，或许我应该离开。我希望你能从任何角度都不要离开。啊，对了，这个周末我能约你出去玩玩吗？约我？干嘛那么紧张？你让我过过嘴瘾不就完了吗？没有，就是平时看你工作太辛苦了，真的，每天看你这么忙来忙去的工作，心疼。最近嫂子怎么样？他一直挺好的，可是自从我来了公司以后，我就没有时间照顾家了。你原来也没有时间啊。王总，涛哥，哎，小杜，今儿晚上我请你们俩喝酒去，怎么样？今儿晚上我还真没什么事儿。嘿，不过你小子该请客了啊！当了金牌销售之后，你不得表示表示？是啊，我这不是主动申请吗？哎，我这2天发现了一家特别好玩的夜店，叫屁气。什么？屁气？屁气是什么？不知道，没听过。行，你们去吧，我年纪大了玩不动。你年纪大了，你能有我大呀？陪年轻人玩不习惯那种屁气那种店，哎，换换脑子。对啊，劳逸结合。那行，那就去看看你们年轻人怎么闹腾的。走。哎，好，我给你嫂子打个电话，说不回去了。大哥，怎么样？这场子不错吧？不错。哎，韩哥，你看我叫来那几个妞，你要觉得谁不错，我帮你撮合撮合。你别在这儿瞎说了，你自个儿还光棍呢，你从里边找一个漂亮点的。涛哥，我是有目标的人，我的目标一定会实现。
来来，哥，我们走一个。走呀。说句实话，赵哥、堂哥，在公司的时候你们俩特别照顾我，以后我还得多向你们学习。来，出来玩别谈工作啊！是。来，我们再走一个。来，挺能走啊，我跟你比不了啊。哎，我说，你干嘛呢？老拿毛巾擦嘴啊？没事啊。是不是这上面有什么文章？你给我滚！哎，你看看，你看我说什么来着？把嘴张开，换一件。啊，你看手烂偷奸耍滑，你小子把嘴张开。堂哥，你张开，你坐，这小子。不是，你听我说，我把两位哥哥叫出来的，是不是？我要喝高了就不好玩了。再说了，涛哥，我要真跟你喝起来，你喝得过我吗？仗你年轻是吧？哟，什么意思啊？啊，觉得我们老了是吧？不是啊，马哥，不是那意思，这是挑衅。好，来，我走一个，看着啊，堂哥看着啊。哇，好，下去了。该你了。梅哥、马哥、堂哥走，快点，跟我跳舞去，给我跳一个。我真的不会跳，真不会跳，走了。把涛哥拉走。好。哎，你不跳舞也不喝酒，你这是嘛了你啊？啊，涛哥，突然肚子有点疼。哎，这肚子疼，喝酒，喝完酒肚子就不疼。哎，不是，来喝，真喝不了了，我这。大哥，喝吧。哎，兄弟，你不够意思了。我要今儿这杯酒你喝也得喝，不喝也得喝啊！来，你让我灌还是自个儿喝？哎。喂，我
要的东西什么时候给我送过来？我正在努力。我不想听到这种废话。我今天去拿科技开发部钥匙，没成功。怎么干那是你的事儿，我要的就是一个结果。我知道，但是我现在做这个事情有难度，是因为我离这个项目越来越远了。我去卖别的产品去了。哎呀，这我就纳闷了，他们现在不再卖智能系统第1代的库存了。我想，肯定是卖不出去了。那当然了，最近咱们代理商啊频繁来拿货。行，这也算是你给我的一个好消息。但是你知道，我想要更大的好消息，给我抓紧点儿。喂。袁总，哎，白宇，市场部的调查表已经出来了，回馈过来的信息显示，我们已经拓展出了一批新的用户，而且全都是慕我们大商的名号来收货的。更好，来，走。而且啊，我也打听到了，现在盛友第1代产品完全卖不动，而且第2代产品呢，因为无法生产也上不了市，简直就是举步维艰呀！这回唐季山是全盘皆输。那我可以把钱打过去了吗？他们一直追着我问这个事情。我知道你扛了不少压力，我觉得可以打了。好，那我让他们把钱打过去。哎，白宇，辛苦了。对了，周末说的一块出去玩的事儿，别忘了啊。去哪里呀？你随便说，你想去哪儿，我都愿意陪你去。那你不能后悔。我说的地方，袁总不一定喜欢那儿。那也不见得吧。游乐场。游乐场？后悔了吧？不是，没有，我只觉得挺意外的。我总是让袁总很意外，可能你欣赏的并不是真正的我。谁说的？不管你什么样，我都很欣赏，没问题，就去游乐场。谭先生，怎么样？需要我帮忙联系国外的厂家吗？啊，不是，我们来只是想确认一下，大商公司它真的会履行占据您1个季度流水线的这个订单吗？哦，当然，他们连尾款都送来了。唐先生，真是遗憾，这次不能跟你们合作了，你们还是另外想别的办法吧。好。季山，果然不出我所料，大商把合同履行了。他还以为货物真的流向市场了，其实就在咱们的仓库里。王哥，你赶紧把货运到我们联系好的加工厂，我们加紧制作第2代产品。召集大家来呢，就是有一个新情况。总之呢，对大家是一个稳赚不赔的好事情。我希望大家都能去卖大商公司的产品，而且比进价还低的卖，由此造成的损失由我们盛友公司来补助，另外还有奖金。货呢就从我仓库里拿，我有一整仓库大商的产品。唐总，您这葫芦里到底卖的是什么药啊？您甭管我卖什么药，能治病，好吧？佳佳，明天妈妈去威严呐，你去爷爷家待2个星期好不好？妈妈，你真的不原谅爸爸了吗？咱们真的永远都不能回家了吗？宝贝儿，不是永远。如果佳佳要想爸爸了，你就随时给爸爸打电话，随时找爸爸玩。想跟爸爸一起住，你就回家，好不好？算了吧，妈妈，我永远支持你。爸爸太过分了，一直都不跟你道歉。男人应该主动一点嘛。
该是我的宝贝佳佳好，妈妈最爱的是佳佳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也最爱的是妈妈，谁也欺负不了你，爸爸也不能。那亲亲妈妈好不好？来，真乖。佳佳，这样好不好？你先出去玩一会儿，让妈妈打个电话，好不好？好。那你别跑远啊，就在门口。快。袁卫东，终于想起给我打电话了。袁卫东，我去维也纳的日子定了，明天。你呢？不忙的时候，我希望你去看看女儿。我把她放在你爸那儿了，希望你多关心关心她。放心，我知道怎么通过你了。我告诉你，就最近太忙，要不然我根本不会让你带走的。反正你也就是钻了这个空子。我希望你说的这些话是真的。你对我怎么样，我已经无所谓了。但你别忘了，你还有个女儿，你要多关心关心她。记住啊，不光是对时间上有要求，对质量上也有要求，懂吗？好的，好的，董老板啊。喂，小云。啊，季山，这样，我明天下午就去维也纳了，给你打个电话说一声。哎呦，这么快啊！我还说要给你送行呢，这送不上了，改接风吧啊！好啊，那我等着啊。哦，对了。你走以后，佳佳怎么办？我把她送到她爷爷家。啊，好的好的，等我忙过这段时间，我去看她，你放心吧啊。好，祝你成功，加油。好，就这样，哎。季山啊，我现在一想到大商公司还沾沾自喜呢，我就想笑啊。你先别笑，我跟你说，千万不能走漏了消息啊。这个项目除了参与的人和高层，其他人任何人都不能说。这你放心，袁卫东觉着自己聪明啊，现在被聪明彻底误了。哥，我明天就要去维也纳了。到了那儿，我会把看到的、听到的回来都讲给你听。我还会带好多好多好吃的东西回来给你。你看你小的时候，总是把最好吃的、最好玩的都留下来给我。哥，我真的好想那个时候啊。哥，哥，爸，爸，啊，这身子还行吗？还行啊。佳，哎呀，叫什么朱什么都饼哈。啊，佳，你看今天星期六，爸爸带你出去玩好不好？你是不是不打算理爸爸了啊？你要这样的话，爸爸生气了啊！我也很生气。你生什么气啊？因为你对妈妈不好。还跟你媳妇儿吵架呢？这女人得让着点儿。
爸，您不知道您就别瞎掺和了。我什么叫瞎掺和啊？这小云那孩子，我从小瞧着她长大的，她嫁到这边来，那里里外外的不都是人家伺候的？我病了，一个人带着我去医院。你说你啊，这今天天不错，你让那个小翠带您出去溜达溜达吧。翠儿，叫甭叫。爸爸，你不许跟爷爷嚷嚷。我回屋。不爱听我说话，我走。佳佳，你还小，有很多事儿你不懂。其实啊，不全是爸爸的错。你说爸爸这么喜欢你，你想要什么，爸爸就给你买什么。不管多忙，我只要有空就陪你出去玩。你说爸爸这么喜欢你，这么爱你，可你这么对待我的话，我又该伤心了。哎呀，我的乖女儿，你看这样好不好？今天爸爸好好陪你玩一天，咱们去游乐园去做激流勇进，啊，好不好？哎，真乖，好，让多比休息一会儿，咱们去洗个手啊，来。佳佳，这样咱们先去接杨阿姨，然后再去游乐园，好不好？啊，杨阿姨？对啊，别那么不友好。杨阿姨是爸爸的好朋友，她人特别特别好，而且杨阿姨还非常喜欢你呢，真的。爸爸，你骗人！早知道要是有什么阿姨，我才不去呢！我要告诉妈妈。你告诉妈妈也没关系，反正杨阿姨和爸爸就是好朋友，你别瞎想，听见了吗？那你上回为什么要搂着她呢？好朋友之间也可以相互搂着的呀，就像你们班的那个什么硕硕，不也经常搂着你吗？我最讨厌她了。好了，佳佳，你等会儿见着阿姨要听话，懂礼貌，知道吗？嗨，白宇，我快到了。对，你收拾一下，准备出来吧。白宇，还没想到你穿休闲装比穿职业装还好看。其实我不太喜欢穿休闲装，不过总不能穿着高跟鞋去游乐场吧？那倒是。对了，忘了告诉你，我得带我女儿一起去，就是因为她妈妈这两天忙，没人照顾她，所以我必须得带着她。没关系，反正游乐场也是给小朋友玩的嘛。真好，谢谢。那走吧。佳佳，来，跟阿姨打招呼。阿姨好。你好。来，上车吧。坐好了，佳佳啊。想不想做这个？想。好，让杨阿姨带你做好不好？不，我要爸爸做。哎呀，让杨阿姨带你做，爸爸给你照相好不好？来，乖了，来。不。走爸爸喽。不。佳佳，来笑一个，佳佳。来，看。佳佳，看这里，看这里。来笑一个，佳佳。来，啊！
害怕吗？大家笑一笑，好玩吗？佳佳，你怎么这样？你看把阿姨掐的。我不是故意的，我是真害怕。他怎么会是故意的呢？都吓成这样了。你快跟阿姨说对不起。对不起。没事。再怕不行了，知道吗？走吧，走。走。阿姨，你坐这边。好看吗，佳佳？啊，那下礼拜爸爸带你。白宇，小子，你是不是把口香糖吐到阿姨身上了？我刚才不是忘了吗？你这孩子怎么那么调皮呢？你赶紧跟阿姨说对不起。没事儿，我小时候也经常这样子的。佳佳，你很机灵。这样吧，下次我再陪你们玩。阿姨先回去了，再见。白宇，我送你回去吧，白宇。爸爸，我还没玩够呢。哦，不用了，你陪女儿就好了，我自己回去就行了。再见。白宇。爸爸。佳佳。喂。退货？为什么？我们大商的产品不是一直都卖得很好吗？哦，您稍安勿躁，我一会儿再打给您。好。喂？怎么会提前解约了呢？这个事情是这样子的，我一会儿打给你啊。杨小姐，请给我们一个解释。你们放心，我们绝对没有以更低的价格卖给别家。这件事情，等我调查清楚了，我会给你们解释。杨小姐，说实话，你们大商在这件事上做的真的很不厚道。我们从你们这里拿的货都快烂在仓库里了，为什么没人买？因为别人卖的比我们都便宜，还不是便宜一星半点，比进价都便宜。事实上，是你们之后又跟另一批代理签订了更低价的合同。我们需要一个解释。对，今天你必须解释清楚。我们要退货，我们要得到补偿。大家别激动好不好？那个，给我们一点时间，我们会把这件事查清楚的，好吗？时间就是金钱，我们只代理了你们一家的产品，这期间的损失怎么算？退货，退货，退货，退货。喂，你到底什么时候能把那个系统程式给我弄出来？我现在不方便说话。总之，我现在马上准备动手了，放心。你别老准备的，一定要尽快。你是不是现在你是我唯一的希望了？宇飞啊，只要你帮我把这事办成，我绝对不会亏待你的，知道吗？啊，除了咱们合同上签的那些条款之外，你还有什么要求尽管提，我全能答应。但是你这件事情绝对不能失败，一定要给我弄出来，听见没有？而且要尽快，越快越好。嗯，好了，我挂了啊。
我觉得他们还是不会把进货的渠道告诉我们。不行，不管用任何方法，一定要让他们说出来。我明白了，这肯定是唐继山搞的鬼。他想出这个策略，扰乱我们的市场，让他们变成低廉的便宜货。绝对有这种可能啊！我最近是不是冲昏头脑了？我怎么……太可怕了！真是太可怕了。也许咱们现在所有的市场反正都是假象，咱们所有的商品全让唐继山给买走了。怎么办呢？从目前局上来看，他这么做的唯一道理就是说，想把咱们的第一代产品给彻底的搞完蛋了，对吧？但是为此，他们也付出了不少的金钱呀。而且就现在来看，他们的第一代产品可以说连卖都卖不动。那么这么分析的话，咱们对于他们的牵制要远远大过于他们对于咱们的牵制，对吗？不，袁总，他们已经成功的扰乱了市场。我们跟盛友都会鱼死网破，但是我们的损失会比他们的还大。想想咱们的订单，我们现在只能寄希望科技开发部快点开发出新的第2代系统程序。放心吧，我还有一条路。喂，宇飞，你讲，我拿到系统证实了。真的吗？我无比的确定。太好了！你在哪儿？我现在过来找你。不行，现在恐怕不行，门给锁了，我得在这儿待到明天早上才能出去。那你那是什么情况呀？我为了来偷这玩意儿，我假装早退，早就埋伏在科技开发部的屋子里。行，那这样啊，那个明天早上你出来之后，第一时间给我打电话，好不好？还有，一定要小心，千万小心，别让他们发现了，这点最关键。你放心，明天早上我出去的时候，一定不会被他们发现的。行，那辛苦你了啊。袁总，怎么了？他们的第2代智能安防系统上市了，他们肯定是找了地方加工，用我们的第1代产品，然后用他们自己的库存研发成功。